像这个就没办法，对，它这个跳来跳去，你这个没办法。对，所以你可以把它做成整带状，像我们那个字幕都是做成带状，所以那个它就要按这个字，让它正式进来，它现在就会发出，它已经设定成这个out，所以它进来就慢慢进来，慢慢出去。所以你会发现，它怎么它又跳来跳去？然后它有专门的做那个取跟那个做那个按键的。对，电子那个东西很庞大，打字一个，按这个也是一个，辅导一个，然后一个，就你都不会出错。因为它这个东西专门在负责。我们出错也没办法。像你这个全部都很负责，像你这个工作电视台至少4个人负责，就是他会字幕给他 Q 过去给你，Q 过去给你，你只要看到那个 Q 的。它会把字幕 Q 上来，所以你不用去 Q 字幕，所以你是你要自己 Q 字幕，对不对？第二个声音的部分有专门的，所以你要看它的那个你看新闻报道的时候，不是很多什么声音啊，什么波卡，那都有专门在 Q 你不用，你只要坐在那边看，画面要怎么，你就把那个声音，把那个麦克风上面的这个东西要 Q 上来 ，stand by， 你要提醒就好。这个没办法，你就全部都你做啊。那这个像这个软体有办法多台一起串的？要吃，因为我们不知道这个是我抓下来的，不知道。这个要试才知道。对，因为之前教会都还没有预备好，所以。他就是教会里面第一个从中间导播的。对，赞哦！讲起来很厉害，很厉害，很厉害，很厉害。对啊，思绪清楚，重点是没有打瞌睡。对，不要打瞌睡。最第一线，上次第2题有点黄色。一两堂做同人做会黄色，会很累。正要有舞台，跟正要有舞台，他们有2台过进去的，3台是直接用摄影机拍进去。那个大一台那个你就要带我们来了，你就1号机、2号机、3号机、4号机 Q 几号机？最近都不会吵，都不会吵。我这里2个礼拜都不会让别人那么。真的，那很好哎。我会主动跟他，我拖着到家。刚才可以跟反正很投入的，那身体的感觉很好。谢谢主。对啊，我都不会来吵。然后今天下午要做包，我妈，也像是说谁会吵吗？我喊你来给嘛哎。我也讲，你儿子女儿都很优秀。不是，伊都没来呀，伊准拢没来呀，伊这礼拜第2礼拜不会来呢。玉祥很优秀，哎，他申请到学校了。那个下个礼拜天我们就全家都不会来，因为下个礼拜要早上是福大，下午是中原。然后那个17、18是。没有取消面试。没有，17一定会面试啊。对，17、18是提供吃饭。对，提供吃饭。要开始前，我们现在做1个的祷告。
特别感谢神，今天是复活节嘛，然后弟兄姐妹还有这样的一个福分，我们都可以来到教会来敬拜神，这就是得到的恩典。我们知道有许许多多的弟兄姐妹，甚至还有很多国家，他们还有很多的限制，没办法到教会。那我们今天可以在这个地方来敬拜神，这是很喜乐的事情。所以首先，我们邀请各位所有的弟兄姐妹，我们为了我们可以来到这个地方来敬拜神，我们可以用心灵真实来到这个地方跟神见面，透过早上敬拜来领受神极大祝福恩典，我们真的要献上感谢。所以这个时候，首先邀请所有弟兄姐妹，我们开口来做感谢的祷告，开口来祷告。我亲爱的主神，感谢赞美你的恩典真的是够我们用，特别在早上这样的一个敬拜当中，让我们可以到圣殿来敬拜你，这是何等的喜乐的事情！我们要献上极大的赞美，极大的颂赞在神的面前。主啊，你也保守、眷顾、领导到他的弟兄姐妹，保守他们的心怀里面，不论他们在任何的环境、任何的情况，都有神满满的祝福他们同在。他们在线上、在网络上看直播的时候，神的平安同在，都我们一起来敬拜神。而神是无所不在的神，是在四处彰显能力的神。主啊，这个时候求你眷顾全世界各地的基督徒，他们无论在任何的地方，他们的心都跟神建立美好的关系，让他们一样用心灵真实来敬拜神。主，我们献上感谢，在这场敬拜当中聚集我们在这个地方，这样祷告奉主基督圣名求。我们接下来会有我们早上的第二堂的敬拜献上祷告，特别为牧师早上的讲道献上祷告，求神能够保守牧师，也监护牧师，让他口所说的是从神那边来的圣灵的引导，让牧师讲的每一句话能够打动我们的心，让我们今天重新得到神来的一个智慧能力，从牧师的口中我们可以明白神在我们生命当中的一个计划跟作为，所以我们开口来为牧师早上的讲道献上祷告。亲爱的主，这时候特别为牧师献上祷告，特别为牧师早上的这个领导早晨的信息的祷告，神这个牧师是一个让他在这个地方带有力量和协力，从他出来的他是神圣的心意到改变我们，他的力量和协力，让愿意他的祝福，是我们的成长。最后来为全世界这个疫情献上祷告，我们真的是看不到尽头但是我们相信神掌权的当中，有许多的百姓，许多的国家陷入到困境惊慌当中。我们相信神他是全能的神，他必保护这个世界，他必掌权。让我们为这些还在惊慌当中，还在疫情的控制当中的这些百姓，我献上祷告，也求神怜悯我们，让我们再一次的悔改认罪，求神恩待，来将这个疫情快快的能够来舒缓，能够来解除。所以我们开口来为目前在疫情当中的这些百姓们献上祷告，也为这些医疗团队、医疗人员来献上祷告，求神眷顾，求神这么开口的祷告。亲爱的父神，特别为全世界疫情献上祷告，在此呼求你，不论在
何环境是怎么样，我们要单单的仰望你。无论环境是怎么样，我们深信神的掌权做王。特别在这样的一个时代当中，在这样的疫情非常的紧张非常人们在担忧的时候，我们真的是要仰望神。我们深信神终要解救我们，终要改变我们每个人在神面前的那种心。是的，主，我们真的愿意再次的回到神的怀抱当中，单单的寻求你，单单的呼求你愿神与我们同在祝福不论在现场敬拜的弟兄姐妹，或者在网络上敬拜的弟兄姐妹，都能蒙受神的祝福跟恩典。这样祷告或者就是圣灵求，阿们。唱这首诗歌，任何环境我们都不要惧怕。特别在今天复活节，虽然我们
耶稣基督他为我们的罪定在十字架上，但他复活了，他是赐我们永远生命的主，因为他是复活了，他必赐给我们永远的生命，因为我们有这样的盼望，有这样的信心，有这样的一个力量。我们再次唱这首诗歌，来呼求我们的神，将你的力量给我们帮助，任何的环境。求神这个时候帮助我们和睦敬拜，还都要感谢赞美神，在祷告奉主基督圣名求，阿门。主，我寻求你的面，求你充满我，来充满我。主，我渴慕你的同在。求你接近我，来充满，主我的
用感恩的心、赞美的心，一起来这边为今天的复活节献上赞美、感恩、祷告。感谢主，我们是有福分的人，我们要带着这样的福分，带着这样主耶稣复活的荣耀，宣扬主的福音。让我们今天的聚会敬拜，一切荣耀都归给你。也让我们在礼拜堂实体的敬拜，以及网络上我们一起敬拜的各地方的同工弟兄姐妹，都一起用真诚热诚的心来领受主耶稣恩典跟祝福。我们要学习主耶稣教导我们祷告的这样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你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只有你的时今日赐给我们，给我们在，如同我们的人在。要一切试探，就得脱离凶恶，因为国力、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我们请坐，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好，我们在
接下去的敬拜之前呢，我再次请安了哈。第一个就是说，我们还是注意一下你的前后左右啊。如果你前面有头挡住你，就表示你位置没有坐好。好，那开始挪一下，好不好？啊，就是松一点的。以前我们是鼓励大家亲密，现在是鼓励大家稍微松开，表示大家的彼此的爱心同心啊！哈，换句话说，你的前后左右十字的部分都没有做，弟兄姐妹，那表示就足够的这个空档的位置了哈。那我们第二堂礼拜呢，第4楼跟5楼应该坐的人数都不会超过100个，所以也是很合乎我们疾管局的规定哈。那第3个就是今天是复活节，我们存着感恩祝荣耀的心来敬拜神。那我们真的也是要感谢神的恩典，因为我们现在能够实体来参加礼拜，真的是神给我们特大的祝福。因为现在今天全世界许多的国家基督徒，他们都在家里面，不能到教堂。我们是难得少数，可能1%能够在教堂敬拜的，所以是一个非常大的恩典。我们举起一个拱手说：愿耶稣复活的力量跟你同在。我们也给网络上的弟兄姐妹请好，预备来，愿耶稣复活的力量与你同在。好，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会。空受上帝的话，有2处的圣经记载在路加福音24章1到6节，哥林多前书15章12到17节。我们一起来读。星期天天刚亮的时候，那些妇女带着所预备的香料到坟地去，他们发现石头已经从墓门前给滚开了，就走进墓穴，却没有看见主耶稣的身体。正在疑虑不定的时候，忽然有2个衣服发光的人站在他们旁边，他们非常惊骇，伏在地上。那2个人对他们说：你们为什么在死人中找活人呢？他不在这里，他已经复活了。哥林多前书15章12到17节。既然我们所传的信息是基督已经从死里复活了，为什么你们当中有人说没有死人复活的事呢？要是没有复活的事，那等于说基督没有复活了。如果基督没有从死里复活，我们就没有什么好传的，你们也没有什么好信的。这样，我们显然在上帝做假证，因为见证说他从死里复活了。如果真的没有死人复活的事，上帝就没有使基督复活了。死人若没有复活，那等于说基督没有复活了。基督若没有复活，你们的信仰就是幻想，你们仍然迷失在罪恶中。献诗，我们会请圣歌队献诗，献诗后要请牧师讲道。牧师今天讲到的主题信息是复活救主，生命新貌，请圣歌队献诗。
很感恩，因为在这个复活节的时候，我们能够非常的顺利在礼拜堂来赞美礼拜，感谢上帝。全世界已经很少有地方能够像我们台湾一样，能够继续敬拜神。虽然有一些限制，但是我们看见这样的一个平常的礼拜，在这个时候显示了更多的恩典。因为当我们仔细思考的时候，我们知道我们的台湾这个国家好多的这些政府的官员，我们的防疫人员，我们的医疗单位，他们用了多少的心力。其实不只是那一些在新闻直播或是所谓的记者会那些报告而已，是许许多多的人同心合力，帮助我们建造了这一个防护的网。那我们台湾虽然有一些个案，但是还能够很顺利、很平安。特别我们台南这个地方相对很平静，所以我们能够按照自己的心意来到教会敬拜神。我想在复活节的时候，那个感恩的心是更切实的，因为许多人为我们付出的代价，为我们付出的努力，我们要这样子来感谢神。所以从来没有一个时刻让我们台湾的这些同胞百姓感觉非常非常的一种幸福感或是感觉那种荣耀感。因为我们不只在这个地方能够很自由的出入敬拜神，我们还发现我们能够帮助许多国家，借着我们的努力让更多人看见。所以我们要为自己的国家感恩，也为我们台湾人感到非常的恩典。我们要一起思考主的话，复活节的信息，一起来祷告。慈悲的父神，感谢你赐给我们这个美好的恩典的节期。我们因为主耶稣的复活，我们基督徒有这样生命的根基，以及神复活的力量给我们为主见证福音的能力。我们要再次思考，一起勉励，无论是在实体的礼拜，还是在网络，我们弟兄姐妹同心的敬拜。愿神的话语成为我们的力量，带给我们往前迈向主恩典时刻的力量。感谢主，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各位弟兄姐妹，在这个复活节难得的时刻，以前我们一旦复活节的时候，我们都是会鼓励很热闹的庆祝，因为这是主复活对我们生命改变的时刻。全世界各地很多的节目，特别是像天主教这样的一个类型的聚会，他们是好几万人的一个弥撒，要来庆祝主耶稣的复活。不过今年呢很特殊，全世界有些大部分的教会都没办法举行实体的敬拜，用网络个别在家里面纪念主的恩典，感谢神。所以好像跟以前我们热闹庆祝的感觉，今年是有一个对比不同的差异。不过也让我们一个思考说，到底过复活节的意义是什么？我们在理智上以及信仰上做一个思考。因为在新冠病毒的威胁之下，我们少去了庆祝的气氛。刚刚我们读了路加福音24章这段经文，我们大概可以重新回到，不是后来教会成为节期那种复活节，而是回到当初第一个主复活的场景，就是那一群妇女带着忧伤不舍的心，带着香料，在清晨可能很寒冷的一个时刻，走到一个坟地，大家不想去的地方，是为了要抹耶稣的遗体。然后发现了天使告诉他说，你
为何在死人当中找活人呢？他不在这里，他已经复活了。今年的庆祝真的是有一点气氛比较安静一点的，但是我们又回到当初耶稣复活的时刻，第一个现场，妇女他们见证了主的复活，感觉上世界的人都在睡觉，或是在当地的人都睡着了，还没起床，好像没有几个人知道。但是重点是复活这个事实已经成为了一个改变世界的力量，无论多少人知道都没关系。但是这一群妇女成为一个美好的见证者。那也许今年让我们更体会复活节的意义是什么？虽然少了这些庆祝这些图片是在描述主耶稣复活那一天那个早上。那特别提到说星期天，那是事后基督徒记录这件事情所定的日子。但是如果从旧的圣经，它是这样说，是7日的头一天，就是我们传统犹太人的一个所谓安息日过后，新的一周了，叫做第一天。那现在我们把它当成星期天，但是当时的犹太人他们是已经过完这一个所谓的安息日了，新的一天开始了，大家要恢复工作的时刻。不过反倒成为我们基督徒的星期天。那这些图片都是在描述很多艺术家所画的耶稣复活的场景那一个坟墓用石头挡住那个洞口，那是中东那个地方的习俗啦，丧葬的习俗那这个是艺术家所描绘的主复活的一个坟墓的场景，这样子那这些都让我们有一个比较具体的那种图像，那在告诉我们主耶稣已经复活了。那也在显示出刚刚我们读的路加福音的场景好，那这个场景让我们思考到体会主复活的意义。我们说基督徒的信仰的根基，我们很注重圣诞节，但是我们知道说圣诞节是耶稣道成肉身，好，这个故事开始铺陈了。但是我们知道他的道成肉身降生世界，其实是他开始救赎人类的第一步。要到复活了，主耶稣复活才是他救赎的完成。好，我们基督徒把整个耶稣的一个拯救的历程，把它做一个完整的理解，这样才能够圆满就对了那主耶稣若是他没有受死跟复活，那我们可以把它理解说，它就像一个传奇的故事历史很多英雄人物，很多让人家不可一世的行了很多丰功伟绩，那只是这样子而已换句话说，耶稣做的这些事情真的很棒，但是他如果没有受死跟复活，我们就把他当成一个历史人物而已。如果是这样子，他只是一个奇妙的事迹，顶多一些传奇。所以我们可以再进一步解释，主耶稣作为受死及复活，他来到这个世界，他即使是经历很丰富，是英雄风云人物，但这只是像现在明星一般，过一段时间，新的明星一来，这故事就被遗忘了。很像我们常常会讲说乾隆皇下江南，哇，故事多精彩，对不对？那只是一个历史的典故，他人已经不在了，留下那些风流韵事而已大家当成历史故事了。换句话说，耶稣真的行了很多让我们很奇妙的事情，但是重点是他受死跟复活。所以主的复活除了是救赎完成以外，更重要是因为它不是当时的一个奇妙的故事，一个人发生一件超乎人类想象的事，不只是这样子，是因为
救主的救赎这个大能力，大能力呢，它是超越了时空。为什么会超越时空呢？因为我们基督徒都知道，主耶稣复活以后，他升天了，圣灵来了，将这个圣灵，这个主耶稣复活的能力，借着圣灵的同在，这个能力继续呈现，继续延续，超越了时空，超越了地理背景，所以世人的永恒跟盼望，这个能力这一直存在。那这个才是主耶稣复活他所展现的一个意义跟价值，不是某时某地以前发生过事情让我们来谈故事而已，而是这个能力能量继续存在的。我们知道经过这个教会历史的演变很多教会的节期呢，我们就会庆祝主耶稣的复活。那最容易让我们感到一个象征的物品，就是我们这个手上所拿的这个复活节蛋这个是复活节蛋。那这个复活节蛋呢，看起来就是平常我们吃的一个鸡蛋而已为什么我们会把它拿来当成一个复活节的象征呢？其实它是在告诉我们一个象征主耶稣复活的生命一般我们会用这个复活节蛋，那另外一种我们台湾常常看见叫做鹿角树，因为那个很能象征生命。为什么呢？因为蛋也好，鹿角树也好，鸡蛋花，它的外表变化很大。我们可以从这个蛋，它如果是还没有煮熟的话，它有胚胎的话，在母鸡的呼吁之下，或者是在现在的科学的一种保温箱，它会慢慢小鸡会显示生命，突破这个蛋壳，所以感觉这个生命是在原来是安静的变成活的。那鹿角树也类似鹿角树呢，它看起来是光秃秃的，但是气候一到了，它开始孵出芽，开始生了很漂亮的花。所以这个外表的变化象征新生命的突破跟生命的新貌。所以慢慢很多人在复活节的时候会制作那么漂亮的复活节蛋这个是变成艺术品啦如果这一颗送给我都不舍不得吃了那是为什么？是因为我们借着这个蛋，让我们感受到主耶稣突破这个空的这个坟墓变成空了，就像小鸡突破这个蛋壳走出来一样那这些美丽的复活节蛋呢，让爱不释手，让我们成为艺术品。感谢主好，那另外一个就是鹿角树了可能大家平常在花园或是在植物的地方可以看到，它光秃秃的像这样子看起来很单纯单调，但是呢，一旦季节到了，它就开出这样美丽的花，所以把它叫做鸡蛋花。那当然，鸡蛋花跟鸡蛋有象征的类似的意思了好有叫做鹿角树有红的有黄的看起来非常的漂亮。那很多艺术家把它设计成一种吊饰的一个盘子那个鹿角树可以吊很多女生的一个装饰品这样子。那这些都是基督徒在庆祝复活节的一种生活的感受啦。不过我们回到这个主题来，人们常常对主复活有一种很大的一种所谓的疑问。那这个疑问是什么呢？一般有这两种传统的问题啦，就是复活是真实的吗？主耶稣的复活是真实性呢多少？复活这件事有没有发生呢？所以有两种想法，一种是幻觉论，他是说复活是一种幻觉，没有真实发生。那我们可以用哥林多前书15章4到6节，就是我们今天读的这段经文的前后有这样的描述了
哥林多前书这样说，又按圣经所说的，他被埋葬了，在第3天复活了。他向彼得显现，又向12门徒显现。换句话说，这些事情他只是记录一个事实，但是他有讲到说，耶稣复活不是空空的一个宣传、一个传说，而是他向彼得显现，又向12门徒显现，而且最大的一个人数就是说，他后来又一次向500多个跟从他的人显现，而且这些人多数还活着，虽然也有已经死了。因为我们知道保罗是后来才写哥林多书嘛。那哥林多前书写的时候，他是要跟这些哥林多教会讲说耶稣复活这件事情的时候，他说耶稣曾经向彼得、向门徒，而且有一次500人的显现，那些人都是见证者，而且他们还是当世还活在世上的，虽然有些已经年老过世了。他表示说，保罗用这样的事情来见证这个是事实的，而不是传说的。那圣经这样11次记载耶稣复活后的显现。如果说有人这样说你这是幻觉，那问题是说，那么多人见证，大家都讲同样的事，那你又说他是幻觉，那导致我们可以反过来说，在评论的那个人他才有幻觉，因为他怎么可以约束所有人的口都讲同样的话呢？所以就一种反证的意思了。所以我们看到这些故事讲到说，哥林多前书记载这些事情，他向门徒显现，向500人显现的故事。那第二个是，有人认为说是不是这些门徒说谎话？因为门徒因为朝夕跟耶稣相处啦，那耶稣竟然死在十字架上，他们真的很悔恨，他们很遗憾，所以呢，就是为了反正就是不接受事实，就讲说已经复活了，耶稣复活了你也知道这个复活的故事讲的头头是道，那要批骗世人。不过我们也可以从这边做一个反证跟回应了哈。刚刚保罗讲说有500人都看见了，那我们可以问说，那怎么可能500个人都异口同声说谎话？比如说牧师在现在讲3句话给你，你出去再讲给别人听，大概牧师讲5个字，你可能会讲成3个字，或是讲6个字，不可能说大家都一致嘛。他意思就是说，我们从人的一个常理来判断，500个人怎么可以同声讲谎话呢？第二个更严肃的事情是说，初代的信徒如果这个事情耶稣复活是谎言，那有需要为这个谎言来受逼迫吗？因为当初讲耶稣复活不是一件好事啊。罗马的兵丁感到非常的惭愧，或是觉得非常的懊恼，因为他们走在坟墓边竟然耶稣复活让他们出糗，对不对？就好像卫兵守住一个犯人，那最后被他跑掉了，那还得了？所以呢，这些门徒没有必要为了讲这个谎言，他们被抓去关，甚至被判死刑殉道。而且更重要的是，这个谎言一直传，那更多人相信，那更多人得到这个福音。所以从这个事实或是后面的发展来反证别人对这样的怀疑就对了。还有一个重点是说，刚刚我们不是说礼拜天的早上吗？那这个对犹太人的节期来讲是非常重大的翻天覆地的革命因为当初的初代信徒，他们蛮有耶稣复活的信念跟热情，没错，但是他们竟然能够把犹太人的安息日在敬拜上帝的礼拜6改成耶稣复活的7日的头1日，我们今天的礼拜天。那这个今天看起来很自然，没问题，但是当时改变是多么大的，包括皇帝也没办法力量改。但是主耶稣复活的力量改变了，而且这个事情延续了300年的一种苦难跟逼迫，而不是一段时间就改了。那这个是谎言没有办法处理的事，是因为有主耶稣复活的能力加在这些门徒身上。
所以我们说主耶稣的复活，它是我们基督教信仰还有后来成立教会的一个根基根源。所以圣经呢融汇了复活的真理，让我们去整体从创世纪一直到启示录每一段的经文，去从这个复活主耶稣复活的核心去看见神的祝福跟恩典。这是我们基督徒在面对这些挑战的时候，我们得到的一个信念。那我们还有一个需要思考的是，那即使我们承认主耶稣复活是一个事实，但问题是，那到底跟我何干呢？耶稣的复活跟我的生命、跟我的生活有什么关联呢？这个才是我们今天最后一个重点哈。换句话说，我们在讨论复活节到底有什么意义？即使耶稣真有复活，那跟我们的生活有什么关联呢？我们可以得到一个非常肯定的答案，是主耶稣复活的能力，它改变了生命，改变了人的生命。这个就是没有任何语言能够做得到的。诗篇98篇1节这样说：要向上主唱新歌，他行了奇伟的事，他以大能和神圣的力量赢得了胜利。诗人说要唱新歌，不是随便挑一首新的歌词、新的旋律，而是因为主行了奇伟的事，而且是因为他的大能和神圣的力量得胜利。这种胜利所得到的诗歌，唱的诗歌才是真正有生命的诗歌，有能力的诗歌。换句话说，唱新歌不只是指新作的曲子或是新的歌手来唱歌，而是在主里面唱出了因为生命真正的改变的领受而唱出了欢欣的诗歌。感谢主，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首新歌。当你生命得救的时候，你所唱出的欢呼的声音就是一首诗的诗歌。这个力量不是一种宣传所能达成的。所以我们每一个来庆祝主耶稣复活的信徒，或是我们的弟兄姐妹基督徒，我们是持续在领受这个复活的能力。这个能力是有动能的，这个能力是持续的，这个能力是只要你愿意，他就给你的，而且持续到永远。所以我们可以做这几点一个描述，说主耶稣我们领受他复活的能力，你会让你有一个新的价值观，你的新眼光去看见这个世界。你会看见这个世界很多觉得没什么价值的事，你看重它。传福音，为主来服侍，去帮助穷苦的人，人看是愚蠢的事，你却看成非常有价值的事。你愿意去陪伴一位心中愁苦的人，将主的福音传给他，人会笑你说你又没有得到什么报酬，何必那么辛苦？但你觉得甘之如饴，因为你得到这个新的眼光，你得到这个新的价值。那更重大的是，我们领受复活的能力，你甚至能够改变你的心态，你愿意为仇敌怨恨的对象来代祷，甚至为他们祝福。那这个就不是一个人所谓宽容大量，或是人呢他不会记仇那么简单的，是因为主耶稣新的生命给他，让他有这个能力去克服他所怨恨、嫉妒，或是对别人一种仇视。神给你这样的力量，让你接纳教会当中不同样生活背景、不同个性、不同的一个行为作风的人，是因为你主耶稣让你有这样的能力去接纳这种不同。我们这几天很多人看到一个对台湾很关心的新闻，就是我们知道在英国一位留学生叫林威呢，他录了一段英文的谈话，在回应 WHO 的总干事谭德赛为台湾辩护，因为讲的铿锵有力，而且英文呢又很流利，很多人就点阅率很高了变成一个出名的人物。
不过这2天呢，我们就看到说，哎，原来这个故事中还有故事，那就是有人开始访问到，原来这位林薇这个年轻人呢，女生呢，她的爸爸的故事。故事谈到说，这个林薇的阿公啊，跟他的祖母，因为阿公有小三，后来演变成社会事件，都上新闻的社会版面，到最后他的阿公阿嬷都等于是被残杀而死了。所以他的爸爸呢，就是一夕之间家庭变故，成为孤儿。你看这种仇恨是多么的大，但是后来因为他信了耶稣，所以这2天你们看到很多报道，他愿意原谅那位杀手，迫害他的家庭的这位阿公的小三。那是什么样的能力让他愿意走出来？而且他还说他愿意用他的故事去启发更多的人。不幸的事情发生在他身上，他竟然能够超越他，那这是不得了的事情。不是因为他雍容大度，他力量大，是因为他接受了主耶稣，主耶稣是恩典改变了他。所以这个生命的态度的改变，不是来自原来人的心，我的修养啦，我的整个能力有多大，是因为耶稣给了我们新的生命。主耶稣复活的大能推动我们去做，按照人的本性。人的本性是自私的，人的本性是先为自己的，人的本性是先顾好自己的，怎么有可能愿意牺牲呢？因为是主复活的大能，让你能够超越人的本性。所以复活的大能运行，有扭转乾坤的能力，不是人能够做的，使我们能够牺牲并愿意无怨无悔为主来服侍，那个能力才是让我们感到惊讶、感到力量的。我们也看到这次的新冠疫情呢，这个复活的能力带给很多基督徒，他愿意不畏染疫的风险，自愿参与医疗啦、服务及关怀失丧者的一个任务。也就是说，你可以逃避啊，你可以不要做这种事情，我先顾好我自己。但是他一知道说我不出来，也许他会更严重。就像前2个礼拜牧师分享的这位意大利的贝拉德利神父，他在意大利突然间疫情爆发的时候，他去关怀这些病人，或是去帮助他们的教区的这个信徒，他不小心就染疫了，但他知道神给他这条路，他愿意接受，所以他就宣告说：你们不要再浪费医疗资源在我身上，把呼吸器让给那些能够救治的人。所以到最后他就失去了他的生命，看起来是非常的可惜，但是从他的身上看见神给他的能力，是因为主耶稣复活的能力。他想要得到生命，但是他知道即使是死了，他还是活，因为在主耶稣里面是永远活着的。也另外，我们上一次分享的纽约，因为疫情非常的严重，他呼召很多退休的医疗人员来帮助这位退休的医生呢，他就自愿参加在第一线救治的工作，而且他还写下他的一个告白文，说：我当医生的一个志愿已经讲好，就是我不能退却。在这个时候，我必须要站在第一线，而且他还自愿说，如果真的我不小心染病了，我愿意将我的呼吸器先让给别人，让那些更需要的人。那这样的感动，让我们觉得说，有这样的故事，让我们有力量。那最根源的力量是主耶稣复活的力量，还有主耶稣复活的能力呢，他引导我们去传福音。到那些偏远的地区传福音，为主宣教，因为我们知道，更多人认识主，他就能得到这个复活的能力。那这是神给我们的一个祝福。所以很多基督徒到偏乡去，到国外去传福音。
这个能力不是给你有多大的薪水，或是给你多大的一种报酬你才要去的。这2天我们另外也看到一个感动的故事哈，我们在罗东的一个圣母医院的一个老神父呢，他流着眼泪感谢我们台湾的百姓，在短短1个礼拜，他本来要募款1000万或是多少去帮助他家乡，因为疫情很严重，很多人没有失去了生命，而且遇到很大的困境，他竟然超过10倍，1亿多。所以他就讲一句话说，那就是当初我来到台湾的原因，因为在以前50-60年前，他从意大利他的故乡现身来到台湾，在偏乡的地方为很多苦难的人服务。没想到今天我们台湾人用10倍的一个爱回报给他，那这个不是神的力量给我们的吗？不是复活的力量给我们产生这样的感动吗？这都是我们觉得实在心里面感到非常的恩典的事情。所以我要分享一个故事，一个老故事，但是让人感到非常大的一种震撼。主耶稣复活的大能成了改变生命的主。这故事讲到什么呢？讲到2009年，已经10年前了。联合国针对了在1975年在70年代越南高棉发生很残酷的战争嘛，那个时候我们叫高棉竟然被一个很恐怖的政权叫波布政权统治。那个波布政权竟然针对他们自己国家的百姓，当然里面有很多不同的种族啦哈，但是竟然残杀了100多万的人。所以后来联合国成立的这一个战争法庭叫 ECCC， 他开庭审理一个以前高棉的典狱长，他被称为红色高棉的刽子手，叫做康克尤。很多翻译的名字都不一样啦哈，那我们用这个名字来代表，有叫冈贵一啦、杜赫啦、杜克啦，其实是同样一个人。那为什么会特别？因为他虽然是一个刽子手，但他不是头号战犯呐，他只是一个帮手而已啊。但是为什么会审判他呢？这故事从这边来，因为他原先是一个教师，是一个老师而已。但后来被邀参加红高棉的这个政权里面，他负责管理一个叫圣特波的特工部门，就像我们现在那个调查局或是所谓的情报单位就对了，专门要抓那些犯人呢。所以后来这个圣特波成了红色高棉的所谓的盖世太保。换句话说，这一个里面的人呢，都是杀人不眨眼的，很像德国的盖世太保，专门在抓犹太人，所以代号叫 S21。他设在金边他们的那个首都的南部一所高中，这个高中叫做托斯楞这个地方。那这个故事是我们之前像牧师这个年纪看过一部电影，有一个叫《吴汉》，有没有一个华裔的高棉人演出电影啊？血洗高棉的是那个故事看起来非常非常恐怖，对不对？但是后来竟然，恐怖是恐怖，但没有人承担这个罪。那故事从这个康克尤开始了，因为在这个圣特波这个高中，先后处决了2万人。后来送进来只有7个人活下来，其他都被杀了。所以后来呢，这个刺检失败之后，这个圣特波的原址就成了柬埔寨大屠杀的纪念馆，我们把它称叫做东南亚的奥斯威辛。奥斯威辛就是我们知道德国残杀犹太人的一个纪念。那个集中营杀了很多犹太人的地方叫做奥斯威辛，所以在高棉也一样有。那故事是这样子：1995年，有一位美国籍加入美国籍，但是本身是柬埔寨人的牧师，叫做克里斯多福。
他在柬埔寨传福音，因为1995年比较开放了，他就进去传福音。有一个人他说我是罪孽很重的前高棉的干部，他愿意接受耶稣，他愿意受洗。这个人呢定期来听布道，决定受洗。他说他愿为自己罪恶的灵魂找到一个归宿。那这个牧师当然很乐意，但是他感觉上这个人的故事来历非常非常的大，他不了解。几年后，有一个香港的一个杂志的记者叫尼克，他在柬埔寨，他一直在追踪那一些残害的那些首领哈，要追这个故事。他采访一位叫做康克尤的，哇，他的故事一出来，新闻就是爆发了。原来这一个愿意被采访的人，就是4年前被这位牧师施洗的基督徒。他忍了4年，他觉得还不够，就真正宣布自己的身份，愿意接受采访。当然，他就是等于要面对是他的事实就对了。这位就是当时的红色高棉的刽子手，叫康克尤。他在被审判的那个年纪60几岁。这个就是当时的 S21监狱，很像我们台湾很多普遍的高中的那个教室一样啊。但是这边竟然杀死了2万人的一个杀人的机器哈。后来这个变成这个纪念馆，他们用人的骷髅来布置，让人家感觉非常的阴森啊，但是成为一个警告世人不要犯罪的一个地点哈。那很多人可能有去参观过哈，也许去旅游参观过。那我们是要讲说，主复活的力量为什么会在康克尤身上显示出来很大的意义，是说他自从信了耶稣以后，他越来越感到自己过去的罪孽深重。他之前只会想说，那我就做一些善事啦，隐姓埋名啦，在国际人道组织啊，在柬埔寨他做一些工，但觉得说还是不行，因为他要坦诚自己的罪，所以可以对比是说，当时的联合国的这个战争法庭 ICC 花了2亿美元哦，那么多钱，到最后只能定罪这一位基督徒，因为所有以前的罪人他好像洗个手就没事了，因为他们后来投降了，他们跟后来这一个新的高棉的政府啊，好像谈和了啊。我们台语一句话说，我也没代志啊，他的罪他都没有人去追究他，但是有一群人就锲而不舍，一直找。但是从这个康克尤信耶稣之后，他自己坦白告白，因为那些罪孽的事情都被他们把它掩盖掉了啦。那这位康克尤被判了35年的徒刑，后来又重新审判，知道他的罪没办法洗掉，就变成无期徒刑。那问题的重点就在这里，当年这些更应该为上百万同胞惨死负责的赤柬的首领，比如说那一个坡布啊，他们后来因为交出武装，跟现在的政权取得了一个合作，那变成心安理得，大家事情都解决了，都没事了。残杀了这些百姓，那些做官的还是在做官，有的是享受那他的一个退隐的生活，因为他们高唱民族和解啦，过去一切成为过去啦。所以这个时候康克尤这个人以为早已失踪的罪犯将要自投罗网，什么力量让他这样做？他也可以躲在背后啊，继续享受他的退休生活啦。所以因为他这个人走出来承认自己的罪，后来开始有线索了，一直追。2016年当时的赤柬的2号人物叫做90岁的龙谢，真的被判终身监禁了。所以这个问题是在于说，康克尤自己说他要站出来公开自己身份并接受审判。他说，我过去的生活充满罪恶，现在是我承担后果的时候。我们是要从这个故事去看见说，
一个原先可以逃之夭夭、可以享受天年的人，他因为信了耶稣，他知道即使他没有被追究，他能够逃过一劫，但是他还是没有办法平安的过日子。他宁可承认自己的罪，然后在主耶稣面前被赦免。所以后来这个新闻评论就讲说，康克也可说是红色高棉那些大无畏的革命家是一种讽刺了哈。唯一一个敢做敢当的人，因为他们那些人被现今的政权把他遮羞布遮起来，让他没事。但是康克有因为信了主，耶稣复活的大能在他身上。我们心中从这些故事里面，从很多很多你可以接触的事，很多生命的改变，是因为主耶稣基督复活的大能。各位弟兄姐妹，救主的复活让我们生命产生新貌，期待在你的身上也同样显示这样的能力。当你跟主耶稣说，主啊，你复活的大能在我身上，让我有能力为主来做见证，让我那些掩饰的罪能够被神所赦免，就像这位康克友一样。愿神给每一位基督徒都有一个新的生命的风貌。我们要唱一首回应的诗歌，是我们的新圣诗里面的98首哈。这首诗歌是快乐颂所改编的，所以很容易唱。我们一起来唱第1节跟第3节。我们的周报里面也有哈。基督复活长河。特别的复活节的节日，我们能够在神面前献上感恩，领受神的恩典。我们能实体参加礼拜，献上感谢，为我们台湾献上感谢，也为所有劳苦的防疫人员、医疗人员，以及帮助我们维护这个安全的生活环境的所有的人献上感谢。求神继续保守，让台湾能够继续维持这个美好的生活环境，也让全世界所有受苦的百姓，因为大家的努力防疫，能够慢慢恢复正常的生活。第二个，这个疫情影响很多国家，很多的经济，很多的产业，很多的工作都受影响。求神怜悯，让大家能够共体时间，能够坚忍度过这样寒冬，让我们重新恢复热情的生活。第三，我们为教会这些长辈、体力较差的，或是在第一线医疗的人员，或是接触很多服务业的弟兄姐妹祷告，求神保守他们出入平安，身体得保守。也求主继续带领我们教会这样的聚会能够不再受影响，慢慢恢复正常的聚会，让我们弟兄姐妹大家彼此更多的关怀、联系、代祷以及祝福。所以我们为自己的家人祷告，也许你有亲人在国外疫情严重的地区，求神保守他们出入都平安，身体都健康，也让我们的工作生活不会受因为限制，让我们心情产生一种影响，让我们靠着主得喜乐。我们为这些事情献上祷告，也为主的复活献上感谢，一起来祷告。这也是我们感谢你的恩典。感谢
为全世界受苦的百姓祷告，因为他们在受苦当中没有足够的医疗的资源，主啊，求你保守他们能够迅速得到医治，也让这些防疫能够真正成功，能够得到顺利。台湾，我们现在为台湾感谢，因为神保守让我们台湾这块土地能够享受相对的平安跟喜乐。主啊，求你祝福这些工作人员、防疫人员、官员、医疗人员，让他们能够平安度过这样的挑战。主啊，让我们教会弟兄姐妹，无论在医疗工作、服务工作，以及我们年老的弟兄姐妹，大家能够平安避免这些病毒的感染。让我们弟兄姐妹生活能够恢复正常，让我们工作、生活、事业、经济也得神的保守。我们暂时将自己献给你，主啊，求你亲自保守，耶稣大能的医治能够生得到当中。感谢你。耶稣，感谢你，奉你名来祝福在座每一位弟兄姐妹，以及在网络跟我们一起敬拜神的弟兄姐妹。主啊，让我们因为在台湾有这个安全的环境，让我们生活，让我们能够持续能够正常的出入。主啊，让我们这样的情况能够慢慢往好的方向发展，让我们能够恢复正常的工作、生活、产业，让我们台湾的经济也能够重新复苏。无论是观光业、交通运输业，以及做生意、做饮食的，都求主亲自来保守，让我们因为有神的带领，让我们重新走出新的一个阳光的一天。主啊，求你保守我们弟兄姐妹，大家平时工作出入无论是在职场、在家庭，以及我们出入跟群众接触，都有神特别的保护，大家一切都平安。主啊，让我们因为有这样的限制，让我们更珍惜敬拜你的时刻。求神的恩典继续跟我们同在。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在报告之前，我们一起来读本月的金句，诗篇16篇11节，我们请读2次。你必将生命的道路指示我，在你面前有满足的喜乐，在你右手中有永远的福乐。诗篇11节，再一次，你必将生命的道路指示我，
在你面前有满足的喜乐，在你右手有永远的福乐。诗篇16篇11节。我简单的来报告，我们看第2页下周的服事同工司会是厉志强长老，其他同工请大家自己留意。我们看第3页，为了纪念主耶稣荣耀的复活，本会于今日2堂礼拜中来举行复活节赞美礼拜，欢迎兄姐无论实体参与或在网络上参与，都一起同心赞美主耶稣复活的大能和救赎的大恩，也欢迎会友为复活节做节期感恩的奉献。第2点，本来定今天举行的圣餐跟洗礼式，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暂停延后，预定在5月31日圣灵降临节来举行。第3点，本日礼拜后将赠送每一位兄姐1颗复活节的彩蛋，请在礼拜后在电梯口向长职或者是招待的同工来领取。也感谢以赛亚牧区的兄姐他们的辛劳预备。还有一点就是中保代祷事工的事情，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第39期的中保代祷事工会延期来招募新的同工，所以邀请第38期的中保代祷者，如果你方便，请继续服侍，你可选择来祷告室，或者是在家里做同步同时的守望祷告，求上帝赐福给大家，谢谢。我们请牧师来做补充报告。各位弟兄姐妹，今天我们的圣诞这个复活节的赞美礼拜呢，就是圣餐跟洗礼就延后了那我们有定了一种新的圣餐的这个模式，就是有一种新型的那个果汁跟饼都放在一个小小的一个这个盒子里面，所以也许我们5月31号我们个别拿着就不会影响到别人，所以我们就可以恢复举行了。不过那个要订货比较慢到，所以这个复活节就暂时没办法举行那期待我们31号能够顺利。那第2个就是我们请小会员呢，等一下礼拜结束事情完成就到2楼去，我们要按照时间来开小会那会先吃便当请大家预备心。另外重点是说，我们之前在通知的时候是想说，我们台湾整个疫情的关系会到复活节这个时间是不是一个新的变化？不过他看到目前好像我们的政府的防疫机关都还没有一个新的措施啦。我们说新的措施有2种，一种是说希望慢慢能够解除比如说100个人聚会可以恢复了，恢复人多了，或是说大家可以正常，但是目前好像还没有这种迹象。那可能教会也继续维持目前的这种方式就对了啦那期待政府有新的规定，我们能够恢复周间的聚会，这是我们最大的期待跟努力不过在这种目前的情况之下，有几件事情牧师要呼吁大家。第一个是我在第9页的地方有写了一封这个请安的信，那期待大家看一下，或者转给弟兄姐妹看我们也会在网络播上，就说在鼓励大家在属灵上，在信仰上，在关怀上，在支持教会这个部分，大家都能够努力。虽然不能正常来到教会聚会，但是这样的努力都能够继续维持那也期待我们呢，大家都会用转播直播的方式，这个周报里面有报道怎么样收直播刚刚牧师打开一些手机，看到有40-50个，然后在收看，那表示说越来越多人习惯借着网络来敬拜。不过我们还是期待说，在网络上的弟兄姐妹，我们期待你能够这段时间分别为圣安静也是一起唱诗歌，一起读经，一起祷告，而不是说好像在看节目一样这样就是一种参与礼拜的方式啦那最后有一个就是说，我们财务的同工也在呼吁，因为我们不能参加实体的礼拜，我们周报里面有报道，用一种
网络的，或是 ATM， 或是直接在银行来存入我们的那个教会的账号来做奉献。但是你要传递资料，用照片、照相的也好，或是手机传说你奉献了什么，我们记得请大家来帮忙。那另外我们也知道说，因为我们现在不能到各处去 social 嘛，在家的时间比较多，期待呢我们能够怎么样？我们能够参与这个抄圣经，慢慢安静的读经来做灵修。那我们的办公室有这样的手册、这样的稿纸可以给你分享帮助哈。那期待我们这个情况最糟的情况已经到谷底了，我们慢慢能够恢复正常，只期待我们政府能够宣布了啊！感谢主。好，那在结束前，我们要介绍一位新朋友哈，叫江乔玉弟兄，来拍手欢迎他，来一个小礼物送给你他是成大博士班的学生啦，他是在园林的慕道友，今天能够参加，特别是复活节，很高兴你来参加，也希望我们的牧区更多人来关心他来台南读书，有一个属灵的家，欢迎你哦好，请坐，记得等一下结束的时候，跟我们的执事同工来拿这个复活节蛋应该量应该够才对了哈。如果不够，我们长老、我们同工先保留一下，就这样子哈。祝福大家希望这个疫情如果尽快的恢复，我们再做新的通知原则上我们就按照目前这个方式来进行。好，谢谢。这样我们要唱最后一首回应诗要做结束，我们一起起立来唱回应诗歌。提升我的望我要称颂你的名，我要永远称颂你，我要天天称颂你。愿主耶稣复活的大能恩典、上帝的慈爱保守，以及圣灵的相通扶持引领，跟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同在，特别是在疫情严峻的地区，求神亲自眷顾保守，让我们享受神的平安、祝福跟健康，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阿们，阿们。我们请做默祷来避会，祝各位复活节快乐。